国际研究机构都认为年内人民币会贬值，很多人就担心了财富要受损，因此考虑换成美元。但是换成美元之后又该怎么办呢？我是亲眼看到身边很多朋友都是跟风式的理财，大家换美元就一股脑跟着换，大家换黄金呢也跟着抢。可是大家想一想，我们在什么情况下会担忧汇率问题呢？3年内这笔钱要用在哪里呢？5年之后这笔钱是全部赎回还是取利息用呢？这才是实际情况要考虑之后的选择。这一期我们就来聊一聊，如果换成美元之后，我们都能干些什么。美元呢是世界货币，因此无论是作为持有币种还是投资工具，它的可选范围是非常宽广的。国际黄金、美债、日股、美股，甚至今年大涨的印度股，都可以通过美元来参与。但是大家真的了解这些投资背后的陷阱跟问题吗？我从简单到困难给大家梳理3种适合普通人的投资工具。第一种，开港户，存美元定存。香港的储蓄利率呢，几乎是跟美联储同步的，以至于国内长期定存只有不到2%的情况下，香港的1年定存还能到3%以上，听起来就很诱人了，对吧？但是你只要去了就会发现定存利率跟时间是完全倒挂的，也就是说利息最高的是3个月，然后是6个月，然后是1年，2年以上的利息呢就跟国内定存差不多了。这个原因也很简单，因为存的是美元储蓄，源头美联储已经停止加息，进入降息通道了。什么时候会从4%的基准利率降低到2%，甚至更低呢？保守一点说起码在特朗普任内就会达成这件事情。所以香港的存单要考虑到2年之后降息的环境，就只能限制大家尽量投短期的高息存款。而且这里还有一个小陷阱这些3%到4%的高息存款必须得是新资金才能享受。如果你存款到期了再想续存，就变成牛夫人了，这利息也跟你没关系了，你就必须要接受不到1%的存款利息了。第二种，直接买美债，但是大家很难直接持有美债到期一半都会选择在2级市场去购买，属实是比较麻烦的。所以相对靠谱的方式就是通过债券基金来持有美债。大家不用担心现在市面上吹的风说什么6月份有几万亿美债要到期了，美国政府要破产了等等等等，美债危机这些说法甚嚣尘上。美债现在仍然是全世界的硬通货，买也方便，卖也有人接盘，这是由世界货币的地位决定的。况且4%的利率还在继续挺着，如果未来大幅度降息，那现在的美债价格反而还会上涨。第3种，间接持有美股，这里不是推荐大家去买美股不光麻烦，风险还特别高。巴菲特呢曾经跟全美的基金经理做过一个著名的对赌，说你们这些对冲基金拿着高薪，实际能力还不如猴子扔飞镖选股来的收益高。我赌100万，有没有基金经理敢出来赌一把，试试自己操盘一只基金，跟标普500指数来比收益？华尔街的高材生当然就不服了，跳起来说比就比。最终10年之后印证了巴菲特的判断，全是高材生的对冲基金收益率居然没跑赢标普500这样的大盘指数基金。要知道指数基金是不需要选股择时，不需要捕捉市场机会的，只需要老老实实买入持有就可以的傻瓜投资。买指数就等于买了整个美股，最大的优势呢就是管理成本很低，只要成本低，收益空间就被挤出来了。但是直接买标普，我觉得对大多数普通人也还是有困难的。平替方案就是找一家以美股投资为主的保险公司，把他们出的储蓄计划当成间接持有美股的工具，其中呢还会配一些美债，相对于直接买指数基金风险要低得多了，至少是保本的，而且管理成本也相当低，长期持有10年以上，基本上也是5%到6%的复利回报了。但是呢，香港的保险公司众多不是所有公司都是以美股投资为主要结构的，很多反而是以内地市场或者亚太市场为主要经营范围。所以一定要学会怎么挑选合适的公司来达到平替持有美股的目的比如说某邦就不适合了。如果大家想知道美元配置怎么安稳的达到7%的预期回报，可以发平替给我，我们甄选了市面上各种不同公司的投资策略，供大家参考。下期见。